但是我们大胆的让许仙第一个说，说的挺通透哈。对呀、啊，他第一个说了以后，他确实说的跟我拿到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一轮让我有点推翻自己。哎，我觉得可以这样，你们要不要先说一下自己有意向的那个有缘人，然后看谁是落单的那个？好啊，我吧。就第二条的线索有点问题，说那个人比我年长，但我现在感觉我的线索比较符合的还是这个小金。但就不对，你得找找。那谁比我年长的还风流倜傥的，站起来。那你是没有血缘关系是吧？没有。那你的那个是跟你有血缘关系吗？至亲。你会唱歌吗？你唱歌好听吗？当然，当年靠这个挣过钱呢。我觉得你应该找许仙。那我去了。哎，你还要征求一下？怎么了？也就征求一下小明的意见也就算了，为什么要征求他呢？说实话，我说他那个有缘人，说实话，一起长大的只有我们俩。对啊，一起长大只有我们俩人。许仙，你觉得你的有缘人是谁？我的有缘人还能有谁啊？许仕林啊。千万别跟你爸跑偏啊，你听我的啊。那我们摇铃啊，五秒贴对，准备三二一开始。坐下吧，不用吵。对不起了爸爸。许仙又回到第一轮的局面。许仙完蛋了。哎，这个我玩不会了。哎，这小胡子挺像坏人。但是我一直在怀疑那个许仙，但我觉得这轮不像是许仙了。行，好，那就沿着血迹去找犯人吧。好。哎呀妈呀，到底是谁呀？哇，好多血呀！天哪，白依依被捅了一刀以后，她一路这样走，她失血过多，对吧？对，看看通向哪儿啊？哎，这边也有血，她还走呢。哎，这血迹往这边。哦呦，这儿多，有血迹，这儿，小心别踩上血啊！怎么这么多血啊？这屋里吗？明显的血迹。血？这屋里，朋友们，别踩了血啊！请各位。这楼梯上有吗？哟，你们看这儿有手印儿。哎呦！你说这是依依的手印还是凶手的手印？不一定，凶手也有可能。凶手。我们现在就是每两个人来看线索，来先请青蛇和法王看线索。我要试试白无常，抽一下。这桶里就没上钱，我一看。有概率比较小。好，上钱，啊，上钱，恭喜你上钱，哇！我俩全是上钱，厉害！有了，上钱，下钱，可恶，下钱，下钱。你是什么钱？第一条就下钱，我是下钱，是吗？那你得告诉我了吧？哦啊、现在许仕林，不要告诉他你的。我们这样，我们都别说，我们待会儿挑几个嫌疑人第一个说，对吧？先不说，等着他说。许仙先说呗。那我站起来说，我与有缘人有血缘关系，是至亲关系。那没别人了，只有这一个呀。我能不能先说，我的有缘人相貌很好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们是一家人，这是我所有。啊，你有这么多？你肯定是小青吧？你跟谁小时候一起长大的？我哪知道我跟谁一起长大？要么就你姐，你就是一条蛇，你的那个。你跟谁呢？素素。我是夏天，但我的是那个有血缘关系。但我的有缘人相貌很好。他相貌不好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我的有缘人相貌很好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我们是一家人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帮你分析，这是我所有的。
我的是我的有缘人风流倜傥，然后是从小一起长大，血浓于水的关系。咱俩为什么老是一样？所以咱们俩是一对吗？我来说，有缘人跟我没有血缘关系，然后我们是因戏而识。跟我一样，我的也是跟我没有血缘关系，我们是因戏结识。我的有缘人相貌姣好，先把法王牌出掉啊。人家那都配对成功，现在相貌姣好就剩我了。那不会是我吧？你也排除了，我的是不是咱俩彼此都认为对方相貌姣好啊？但是我这个有缘人说是风流倜傥，他过来了，有说风流倜傥吗？有，我能，这我能认知吗？这个，但是我的有缘人相貌姣好，虽然跟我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是我们俩本质上是一家人，不是你吗？可是你近期没有受伤啊，他有受伤。他啥伤啊？他从小习武，然后他也有。他近期我没有习武。你不是说你从小习武吗？我说我的搭档从小习武。他爹不准与他见面，也不至于要把他杀了吧？他爹不可能哈。但是这个一定是跟这姓许的人有关，姓许的人给他写的信。那这个许是谁呢？许仙啊。许仙，许世林。至少他来这儿跟姓许有关，而且这个船票为什么断了一半？那就放了他吧。各位稍等，老衲无意冤枉各位施主。既然圣母说各自有自己的劫难要化解，不如就让老衲助各位一臂之力，帮助各位完成考验。通过试炼就能领悟新的机缘。在哪个范围内啊？在棍僧到这儿，这个山、棍僧之间，只要不拍到脸就行了。人都全身衣服都不行，但是无缘人还是会希望能有到镜头的，你们要小心。哦，无缘人会故意露脸对是吗？那你们可以想一下怎么办？是狮子后边。那个会露出不够，咱俩除非是什么呢？纵向。我们不想跟他们。我也不想跟他。我们去那个石头那后面怎么样？好。我怕我把你拉出来了，你看我都这样拿着。谢哥，贴心。来啊，准备啊，开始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停。可以出来了。所有都好，只有杨子被发现了。白夭夭，杨子，导演，我跟你说有耍赖的。发现什么问题了？张毅他们俩把绳子都给脱了。对呀、啊，这个错得更严重嘛。你咋给我怼下去？拍着了吗？没拍着，那不就完了吗？哎，就躲他仨后边，他仨不会动。但是他仨你快坚持不住了，咱得快点。真的，先锋。他仨坚持不住了，咱就躺着，躺他们后边。来啊，准备啊，开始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停。你们怎么回事啊？好吓人啊，好好玩。我们先商量好的，我们也商量好的。你别推我，娜姐绝对有问题。桌子后边是白素，他在动。白素素，你这时候还说啥？啥呀？这个真不赖我，那他动了。怎么样？刚才我说什么了？